他啥来啥，不该来人又来了。爷，你咋来了呀？我咋来了？我骑车来，我能逼着来。这天谋菜花可多，欢子了。欢子啊，欢子也还工作可晚，还没钱嘞。工作可晚，他能工作到明。该真的看看几点了？该你看10点多了，到人那不起来，去喊他去。我不喊他，我喊他，他光怼我。看你那谋菜有点样子。哎呀，又是挨怼的一天。欢子，还不起来？看几点了？咦，你看你那劲儿，俺闺女把咋随我这？你赶紧给我出来！那里还我蒙住啊！你能不能看他来了？你能不能提前说一下，露点后腰怎么着？我拦了呀，拦不住呀。天天干那事，哎呀，你还丈母娘，那合计有时候那工作忙成那管叫马儿跑，不叫马儿吃草，那说骡子也扛不住呀。出去。走。你妈，你今儿咋来了呀？我咋来了？我来看俺闺女的，俺闺女不得劲，你看你睡觉还缠着大黑篓，那做的眉毛都嫩白，那留长河。没呀妈，那梦见长河，那我梦见凯莉了，梦见凯莉，然后长得比长河还气亮呢。梦见凯莉俺俩挣好些钱，俺俩跟着孝敬俺爸那样的。我是要不是也给老忙吧，合计你白天看小孩看啥的，合计你比较手头的工作忙嘛，所以我今早起多睡了一会儿。妥了，你别跟我说那些了。你再给凯莉照顾好就中。昨晚买了2鸽子，你给凯莉炖去吧。中吧妈。咦，你看他那劲儿，你当初我咋看上他了？妈把我的心可好呀，对我也可好。你不能光看你的缺点，多看看你的优点，越看越顺眼。待你可好都不，我都知足了。虽然我从未向你坦白，多年以来默默对你深切的关怀，为什么你还不能明白？不愿放弃你的爱，这是我长久的期待，不愿保留你的爱，那是对他无言的伤害，伤痛的心一片空白，如何面对那迟来的一切都太迟了，明天你就要带着他走进结婚礼堂。我羡慕他，同时也给我最深的祝福。凯莉，给咱妈你拿的鸽子，我炖了点鸽子汤，咱妈你俩用着可有味。好，妈吃饭吧。好，快做熟了啊。妈让我做的鸽子汤可好喝呀。就是看着都不赖。真好喝。你说这边儿那长相要跟这做饭的手艺相匹配些多好嘞。俺人没有十全十美的，赶紧喝吧。这是我